喵，快点嘛，妈要出去嘞！来啦来啦，今天一定要让妈终身难忘。好，妈等一下啊，你在这个包去挖地呀？看我走走换一套烂点衣服穿啦、啊。哎呀，今天不去干活，妈我在你城里面潇洒一下。潇洒？给你连这种男生，哪个去挖？妈，我已经挖完了，你和喵喵去嘛。她一个人出去到处逛，你也不放心嘛。去，跟我来哈。他们走啊。走啊。你人家看见一下，我去街上买菜。姐没蛋。搬着出来又要来卖啊？对呀、啊，平板板送那么多厨房家电，我们也用不上。我准备挂个学员照给粉丝啦。这五个空气炸锅、五个电热锅都是全新的，就都不愿意我挂上去吧？快点击评论区链接上闲鱼搜“俺我家婆娘”就可以找到了。我看身边好多人都在用闲鱼卖闲置，你们平时有哪只闲置宝贝就可以挂上去卖卖，还能赚点钱呢。可以嘛？让你再喜欢吃，我给你再做西餐。好。十里桃花，待嫁的年华，送官的珍珠，万金。我们现在喝这个喊做高粉，你不喝喝苦得很。你这个娘不想啷个不？你干嘛？我第一回站在个亭子，难干得很，我都不好意思站出门了。走嘛，看电影看到便已不应莲花祈祷，只知那浮生一片草，随缘随缘风月花凋，一笑尘缘了。倘若我心中的山水你眼中都看到，我便一步一莲花祈祷，怎知那浮生一片草，岁月随人老。喂，你去摘点芭蕉油回来吧。怎知那浮生一片草，岁月催人老。看起来好有仪式感哦，来了后娘娘他们怎么还不回来哦？打电话一下。喵，你们可以回来了，准备好了。好哎。妈咋个样？今天开心不？开心是开心，就是要花钱。哎呀，钱就能拿来花呀，开心就好。来来，快关门。咦、嗯，给我一票哦！祝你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来啦，生日快乐！谢谢。妈，快许愿！祝大家都平平安安的。哎，那不能说出来呀、啊！一样一样，来吃辣子喽！妈，这一年你一个人辛辛苦苦的把我们带大，真的太不容易了。都没有给你过过一次生日，今天喵喵带你街上，是我们一起安排的。谢谢你为我们付出的这一切，伤心的话我也。带回家，然后我给你唱首歌吧。哈哈。都说养儿养女为了防老，
可你总说自己过得挺好，辛辛苦苦把我养大，我却没在你身边尽孝。你们一定要把自己照顾好，等我成为你们的骄傲，看着你们黑发变白发，我怕你们再等不了。是不是我们都不长大，你们就不会变老？是不是我们在傻傻笑，你们还能把我举高高？是不是这辈子不放手，下辈子我们还能遇到？下辈子我一定好好听话，不再让你们操劳。